肩膀示意他该干活了。女孩初来乍到，不明白什么意思，同伴看不下去，只得有他帮忙代劳。随后身旁隔着帘子的木板床上传来了咯吱咯吱的声音，对此女孩只能沉默。这里是香港的某个贫民窟，而这里的男男女女都是大陆来的偷渡客，男人卖力气赚钱，而女人只能依靠身体换取生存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天堂电影，本期和大家分享1983年的香港老电影《男与女》。80年代的香港是一个遍地黄金的地方。20岁的孟思辰怀抱着淘金梦，只身来到这里。刚落脚，他就按照地址找到了四姑的家。老太太不记得有这么个亲戚，甩给他200块钱，让他赶紧离开。思辰半恼着照做了，但这个姑娘没有放弃。她相信自己有手有脚的，单靠自己也定能闯出一番天地。她想从那些脏活累活、香港人不愿干的活开始做起。然而在香港，暂住证是所有工作的敲门砖，没有那玩意儿，愤怒之路还没开始就结束了。香港的大商场里各种商品琳琅满目，但这些东西距离思辰太过遥远。无处可去的思辰来到贫民窟，投奔一个老同学。这里住的人都是从内地偷渡过来打工的，男女混住，杂乱不堪。这些人的娱乐活动少得可怜，工闲时满身的欲望无处发泄，于是帘子一拉，在这方寸之地，一男一女就能组成临时夫妻，出卖身体换取钱财，支付房租。贫民窟里的打工妹不知不觉陷入到这样的荒唐循环里，他们想逃离，却找不到方向。终于老同学要离开这里了，他决定去夜场工作，反正是给人玩，不如找份工资高的。思辰脑子里反复回想起老同学的这句话，但他其实根本来不及细想，因为入夜后，一个男人又爬上了思辰的床。情况从这一天开始出现了转变。一个男人闯进思辰的浴室，手中拿着一块碎玻璃。男人是泰国侨民，叫江远生，因赌博赢太多被庄家追杀，情急之下只好躲到这里。这个男人是有暂住证的，工作上也肯吃苦耐劳，就是烂赌，几年下来1分钱没存到，钱用完了，江远生就去打黑拳。他自幼学习泰拳和洪拳，加上打拳不要命，所以在当地黑市也算是小有名气。这不幸运的被大老板看中，要带他去参加职业赛，这对江远生来说算得上是一件大好事。虽说老板当他是摇钱树，但对他来说这已经是摆脱困苦生活唯一的方法了。深夜，贫民窟外下起了暴雨，屋子里潮湿闷热，浑身汗味的男人们又耐不住寂寞了。思辰不想待在这里，他选择去附近的夜市闲逛，穿梭在人群中，仿佛融入到了这个城市，或许这样可以暂缓内心的压抑情绪。恰逢巡警例行抽查过往行人的身份证和暂住证，江远生被拦住，只见他不慌不忙，一面与警察套近乎，一面拿出自己的证件。倒是从此地路过的思辰心绪不已。男人察觉到他的窘境，赶忙上前以夫妻相称解了围。夜已深了，香港这个大都市仍旧繁华不减，让身处其中的江远生与思辰感到加倍的迷茫。他们就近找了个椅子坐下，谈到各自初来香港时的愿景，竟出奇的相似。唯一不同的是，江远生对未来充满信心，思辰却失去了继续下去的勇气。人与人无法感同身受，意识到这一点的思辰起身冲到马路中央，想让飞驰的汽车带走自己。幸亏江远生把他拉了回来。偷渡客的劳动被制度规定为低价，只能向香港人提供廉价劳动力。难道这就是他们被注定好了的命运吗？后面的日子里，江远生又通过打黑拳赚了不少钱。他来到贫民窟找思辰，见到了这里混乱的男女关系，他非常不理解，觉得错看了思辰，两人不欢而散。之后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有联系。某天清晨，思辰在给屋子里的男人们洗衣服的时候，邻居阿婆告诉他，想获得香港身份证其实也不难，只要找个本地人结婚就行。伺候那么多男人，不如伺候一个。年轻漂亮是你的优势，眼下正有个合适的人选。老木匠贵叔，虽然年纪大点，好在为人老实，收入稳定。思辰有些心动，他换了身干净衣服，就跟着阿婆去往了贵叔的住处。这是一栋老旧的小区，不过比贫民窟要强太多了。而贵叔的老婆很久之前就过世了，他膝下也没有儿女，所以一见到漂亮的思辰就两眼放光，答应每个月给思辰500块钱，唯一的要求就是思辰要给自己生个儿子。思辰答应了这些条件，当晚就住进了贵叔的家里。婚后的贵叔对自己的小娇妻十分满意，给家里置满了不少新鲜玩意儿，包括一台电视机。吃穿有了着落，思辰有些乐不思蜀了。本以为他今后都不会再跟江远生见面，哪知道这一天贵叔带着思辰一起去看拳击比赛。到了现场，思辰才发现台上的选手正是江远生。这是江远生职业赛的出道战，但毕竟是半路出家，比赛打得异常艰辛。思辰的到来又让男人有些分神，撑到第3回合结束，江远生终于虚脱，被打得鼻青脸肿，倒地不起。生活从来都是这样重击底层人的，
台下的思辰见到这一幕，不仅潸然泪下，他默默祈祷，希望男人可以重新站起来。这时，台上的江远生似乎感受到了这份力量，于是强忍疼痛，挣扎着从地上爬起来，击退了对手。颁奖时，他兴奋地向思辰展示自己得到的奖杯，试图用行动证明努力的价值，却发现思辰早已经离开了。几个月后，思辰穿上新衣服，带着水果礼物去看望阿婆，感谢她为自己指点迷津。闲聊的时候，思辰透过贫民窟的窗户，看见楼下有个女孩正在洗衣服。那姑娘穿着思辰的旧裙子，唱着邓丽君的歌。思辰从这女孩身上看到了自己的影子，他绝不能再去过那样的生活了。回家的路上，思辰和江远生不期而遇，两个人都愣了一会儿。江远生一把将思辰搂进怀里，对他说：“自那天以后找了你好久，今天终于得偿所愿。”压抑许久的感情再也抑制不住。那天晚上，两个人拥抱着彼此，久久不愿分开。思辰告诉江远生，自己委身跟桂叔搭伴不过是交易罢了。老头要儿子，自己要生存，各取所需。等有了身份证，就可以做自己想做的事儿。你呢？你想做什么呢？江远生就着他的话问道。思辰其实也不知道自己想做什么，但他明确知道自己不想做什么，他不想再受穷了。对此，江远生深有同感。他说等自己发财了就来接女人。这次畅聊过后，思辰和江远生一发不可收拾。白天趁桂叔出门干活，女人就把男人带到桂叔家里，尽情的放飞自我。糟糕的是，这天桂叔猝不及防地提前回家了，吓得江远生赶紧翻窗逃跑。思辰从容整理仪表，并对桂叔挤出了一个招牌式的笑容。体会过年轻人的妙处，在面对眼前的这个老男人，思辰哪里还会有什么感觉？几个月过去了，思辰的肚子已经能看出些许变化。桂叔以为孩子是自己的，沉浸在老来得子的喜悦中，总是会给思辰带一些暖心小礼物。对此，思辰不接受也不拒绝，最多就是跟江远生吐槽一下。为了让思辰安心，江远生不惜花大价钱给他买了一辆二手汽车。两人不是本地人，被宰是很正常的，但江远生就是不服气，硬是用拳头维护了自己的尊严。男人用拳头，女人就用嘴。思辰碰到了那个去做技师的姐妹，当被询问到近况时，思辰闪烁其词，说在和江远生一起做正经生意。这当然是假话，总不可能说自己骗婚吧。不过讲道理，两个人也意识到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必须搞到足够多的钱，香港这个大都市才会承认他们的身份。于是江远生这边通过努力训练，积极备战即将到来的亚洲拳击联赛。只要在下场对阵拳王的比赛中获胜，老板就承诺给他搞2张美国绿卡。这天，老板又来给江远生送礼品了。他前脚夸赞江远生，说很器重他，希望他比赛的时候好好表现。后脚下楼的时候，却又叮嘱司机，比赛开盘的时候记得给拳王下重注。这些话，江远生其实听得一清二楚。不过重利是商人的本性，要想让人刮目相看，江远生只能委屈自己更加努力的训练。他发誓要打败征途上的任何对手。经过不懈努力，江远生终于站在了决赛的拳台上。可老板的助理却告诉他，老板已经在幕后操作，让他务必放水输掉比赛。江远生理都不理，靠这次比赛的奖金就足够带爱人远走高飞了，再也不必待在香港看他人脸色。所以他第2回合出手更猛了，最终凭实力打败了拳王。取得冠军之后，江远生兴奋地对着转播镜头呐喊，想让自己最爱的人一同见证这个时刻。思辰看到了，当然很高兴。不过此时电视里却插播了这样一条新闻：当局改变了政策，要严厉打击非法入境人士，在港产子的妇女已经不能获得身份证了。这更加坚定了思辰离开的信念。他已经收拾好东西，现在就要搬离这里。虽然主观上不想再被命运拿捏，奈何思辰就是运气不好，下楼时跑得太匆忙，以至于脚下踩空，连滚带爬摔下了楼梯。就这样鲜血满地，孩子流产了。此刻楼道里的思辰身边一个人都没有，他只能拍拍身上的尘土，忍痛往回爬。而另一边，江远生也遇到了麻烦，他被拳击协会查出在赛前服用了兴奋剂，原来是老板给他下的套，往运动饮料里事先加了东西。赛后老板赚得盆满钵满，江远生却因为不听话被手下团团围住，一顿暴打。老板说得很直白，像他这样想发财的年轻人，不过是用完就丢的棋子罢了。另一边，桂叔回家发现孩子没了，终于露出了真面目。他动手狠狠地打了思辰，并且不肯叫救护车，要让思辰活活疼死。思辰见这个老头如此狠毒，索性说出了他被绿了的事儿。听完这话，老头气得发狂，硬是要就地强吻思辰。此时被打得半死的江远生才堪堪感到，这对苦命鸳鸯互相搀扶着走出了屋子。出血过多有可能危及生命，但思辰仍不肯打电话叫救护车。他们走走停停，因为一旦身份曝光，就会被遣返回大陆。而思辰的家乡实在是穷得没有出路。那么香港呢？香港的夜是那样的黑，他们只能忍着痛，体会抱在一起的片刻温暖。在香港高楼密布的街头，在急促又致命的救护车笛声中，影片结束。
这部电影讲了一个残酷的故事，无论是那个年代的年轻人，还是如今刚进入社会的打工人，在对这个世界没有完全认知的情况下，很容易被欲望裹挟而误入歧途。香港很美很繁华，但它绝不是普通打工人的乐园，被几句口号洗脑就一窝蜂地跑去淘金，到头来不过是在向大城市输血和流浪。与现在这个奔向舒适却异常乏味的时代不同，我们能从片中嗅出那个时代国人强烈的挣扎与无奈。为了更好的生活，偷渡者有半数或是死在路上，或是被遣返。至于余下偷渡成功的人，男性必须比香港人更加凶狠更能忍耐，女性必须比香港人更加狡猾更加开放。至于埋头苦干的人，随波逐流的人，他们只是一些搭车客，他们认为他们早晚会有一天能够享受到一份世俗意义上的幸福。然而现实与梦想相互攻击，等他们反应过来自己究竟要什么的时候，已经迟了。好了，本期就讲到这里，感谢收藏点赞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与我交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